我的天呀，好冷啊，好冷啊！马上就要下雪了，孩子们，咱们赶快回家吧！好啊，好啊，妈妈，我最怕冷了，我要赶快回家。哎呀，钻到我的窝里去！哎呀，我是一个刚出壳的小鸡，我也很怕冷啊，我也要赶快回家去！哈哈，你们呢，都不如我吧？我的蛋宝宝最聪明了，我始终就没挪窝，我就在这待着，可暖了。孩子们，你们都回来了吧？都回来了，妈妈也回到窝里去，咱们赶快回家喽！哎，不对不对呀，我的小黄鸡，小黄鸡吧，往哪儿去了呀？哎呀，我的小黄鸡呀，小黄鸡那么可爱，它可不能不见呀！不行不行，我得去找找。冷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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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冷，大鲨鱼大鲨鱼，天这么冷，你这是干嘛去啊？干嘛去？我想干嘛我就干嘛，你还管得着吗？哎呦我的天哪，我就是问问呗，干嘛这么大的火气啊？哎，对了，我再问你一个事儿，你有没有看到我家小黄鸡呀？是你家小黄鸡，小黄鸡长腿了，又不是让我给看着，我上哪知道啊？不知道不知道。大鲨鱼今天这脾气怎么这么怪呢？大鲨鱼，你能不能张开你的嘴巴让我看一下呀？凭啥张嘴让你看呢？就不张就不张。不对不对，有古怪有古怪，我家的小黄鸡啊，肯定在他的嘴巴里。咦，是不是你把我家的小黄鸡给抓去了啊？就算是我抓了又能怎么样啊？你能把我怎么地？好啊，你居然抓我家的小黄鸡，还不张嘴让我检查，哼，信不信小朋友们会出拳头打你的？嘿呦呦呦呦，谁敢出拳头打我呀？我可是大鲨鱼，谁打我我就咬谁。朋友们，他大鲨鱼也太可恶了，他抓我家的小黄鸡，他还这么过分，哼，你们快出小拳头来打大鲨鱼，把我家的小黄鸡给救出来。那要看看谁敢打我，谁敢打我。